我也会经常地问我自己：杨大伟，你是如何在这个物欲横流的城市当中，保持着自己这种平和的心态的？我后来找到了答案，因为她，我的妻子宁可风，她傻，但是她傻的特别可爱。我一见到她，我就有一种去想照顾她、想关心她、想那些冲动。我们好像是在大学下学期成为同桌的啊，那比我晚。再后来，我们就成为了同床。珊珊，非常抱歉，没当面和你告别就离开了。与其说是离开，还不如说是逃开。这几天我想了很久，最终我还是选择回加拿大了。我没有想到在国内生活压力那么大，我真的没有勇气去适应，更没有勇气从头做起。白手起家，真的太艰难了。父亲大人，为了您所谓的事业和这个家族，我再一次抛弃了我深爱的人。珊珊，对不起。看来这是要去鼓楼啊！谁说的？三里屯大包！哈耶！珊珊，我们说好的，赢的请客。哎，这我挖了个坑把自己给埋了，真没劲，这就不说。好吧，今天晚上三里屯走起。但是什么呀？别但是了，咱能不能玩点新鲜的呀？今天晚上开车去。开车去，我想开车去。你懂的，你懂的。好吧，那今天晚上我家见啦。人呢？你干嘛呢？没干嘛呀？那怎么还不走啊？我不会开。什么？怎么办吧？玩姐们呢？没有。你怎么骗人啊？我没骗人，我真的有本儿，但我那本是买的。揍他！哎，谁打下去？我出钱行了吧？帅！哎，瞧瞧，那人和马简直融为一体了，太帅了！你是说人帅还是马帅啊？都帅。这男人和马真是挺像的，都那么充满着力量，又难以驯服。谁说的？我们家闪闪079就既充满了力量，
又很好驯服，这比好多男人可强太多了。这马呀，你一旦驯服它，它就会乖乖的言听计从。可是这男人，你只能偶尔驯服他的身体，却永远无法驯服他的心。男人哪有心啊？要有，那也只是花心。这说法也太极端了吧？这有什么极端的？我说的是事实。我给你们2位分析一下啊。这男人跟女人之间呢，就像是雄性动物跟雌性动物。雄性动物有什么特点呢？雄性动物它就喜欢跟不同的雌性动物交配，而雌性动物呢，它只喜欢跟自己熟悉的雄性动物来发生关系。所以，男人的花心，天注定的。大姐，不会这么绝对吧？那全世界那么多男人，难道说个个都花心啊？对呀，也不是所有的都花心。你们俩就别再自欺欺人了，好不好？东老师那张嘴真的是，哎，完全说不过你的。不过东老师刚才的这一番教诲，你们2位笨徒弟已经掌握清楚了吗？人家雷闪闪，按照现在这样发展下去，那肯定是没男人要了。珊珊，珊珊，珊珊，怎么不理我呀？他怎么了？我去看看。珊珊，珊珊，你怎么了？他一定是生病了，怎么办？要不要去找博士啊？啊，对，我们俩去找博士吧。啊！你怎么了？博士，博士，博士！哎呀，人去哪儿了呀？走远走远，分头找吧。啊！博士，博士，快，闪闪079久病了。啊！珊珊，你怎么不理我呀？珊珊，博士，你快来看看啊！